面对菲律宾呢，蔡英文政府的真心到底能不能够换回真意哦？那么菲律宾呢，禁止台湾民众可以到菲律宾去，这件事情引发了台湾民众的怒火。可是我们看到，其实蔡英文政府从头到尾就说：“哎呀，我们在协商啊，其实他们是搞不清楚状况啦，我们让他了解啦。那么中国大陆跟台湾其实是不一样的啦，他们是会转圜的。”当然，现在最新的消息是，那么现在菲律宾呢，内阁会议正在举行当中。那有消息传出来说，因为他们的劳动部长替台湾力争，所以有机会改变，真的有机会吗？而改变跟不改变，我们到底应该采取什么样的态度？静平，所以菲律宾的这个禁台的政策，难道又要转弯了吗？先看看的状况再说。但是我要讲这一段时间的来龙去脉，就是说菲律宾突然这样的一个无预警宣布这个禁止台湾这样子入境，可是问题是在2月10号的公告，那个时候写说，因为 WHO 跟一中的这个政策，所以本来菲律宾是把台湾跟中港澳是脱钩分开处理，可是在2月10号开始呢，就把它放在一起，说是适用一中原则。可是因为讲到台湾，因为外交部没有掌握，确实第一时间状况外，到后来呢？想要谈判又感觉硬不起来，不像中国大陆对他们马上就怒呛，然后对菲律宾就非常龟缩。所以再加上杜特地呢，这两天被菲律宾的媒体也问到说，哎，台湾可能要祭出反制措施啊，你菲律宾这个政策禁台政策要不要改呢？他说，哎呀，就开始稍微圆一下，说之前他们是强调关心的是菲律宾国民的安全跟菲律宾的国家利益，所以这个决定呢，杜特地说跟一中政策无关。他是给台湾台阶下，也是给自己找一个这个台阶下，但是没想到这一句话呢，连苏贞昌行政院跟我们这个外交部就开始讲说，哎，你看啊，菲律宾不是因为一中原则才排除我们哦，而是为了自己国民健康把关，所以我们要不断的沟通，让菲律宾知道，我们跟中国不同国也不一样。你以为菲律宾不知道吗？否则，我觉得一般民众或许没有办法区分中国大陆跟台湾，但是菲律宾的政府怎么可能会不知道啊？所以，包括我们南海的这样的一个争议跟冲突，他怎么会不知道呢？否则，新加坡跟韩国跟日本的确诊病例数比我们台湾还多，他为什么不进新加坡？为什么不进韩国？为什么不进日本？为什么苏贞昌也好，蔡英文也好，他们对菲律宾是如此的软弱呢？为什么不能够像之前？前有三次，其实台湾呢都禁止菲劳来台湾呢，还不是取消免签呢，是禁止菲劳来台湾。其实三次效果都很好哦。所以峰姐，你讲到重点了，三次是2000年跟2011年跟2013年，中间还包括这个广大刑事事件嘛。所以这个国民党才会批评外交部跟民进党政府说，你应该对台禁令这个他菲律宾的对台禁令掌握的不够精确，而且要表示严重的这个抗议啊，否则态度不够强硬的话，你菲律宾就是会看衰自己啊，就看衰我们台湾。那菲律宾面对台湾要祭出这样的措施，的确，刚刚一开始节目我们就在里面讲说 ，MECO 就是菲律宾驻台湾的这个马尼拉经济文化办事处的这个他的理事主席，好叫做班纳友，他在这个菲律宾今天下午的内阁会议，跟他们的菲律宾的劳动部部长哈贝洛一直想要帮台湾讲话，他跟这个菲律宾的总统府马拉坎南宫的发言人帕内洛算是不同调。帕内洛之前面对菲律宾媒体在询问菲律宾总统杜特地还有他们菲律宾政府当局要不要解除这个禁令的时候，说台湾可能会取消免签。你算算看哦，菲国来台湾免签证费大概一年是7.2亿元，然后如果台湾人到菲律宾的这个签证费是一年大概5亿元，加起来一来一往就有13亿，而且潜在的这个观光产值有20亿元，所以再加上起来大概有30-40亿元。所以他们想要用钱来说服杜特地，其实是有这个打算。那菲律宾那时候还甚至一方面希望我们台湾解除这样的一个可能对他们的反制措施，一方面还他们的帕内洛他们的总统府发言人还说要撤就撤啊，那时候还怒呛我们。就其实我们不是只有签证，签证只是第一步。这也就是班纳友菲律宾那个理事主席跟菲律宾的劳动部长贝洛劝菲律宾总统府不要这样做，因为第一步是撤免签我们的，第二个呢就是菲国移工在台湾的这个劳动权。当然我们台湾的很多的雇主可能会很紧张，政府也讲了啦，现在我们先观察，我们有反制措施，但是不急着先把王牌丢出来。也就是说，如果真的要祭出像之前的冻结菲劳政策，现在的这个菲国移工跟台湾雇主有优先的这样的一个合约的这个权利，他的权益不受影响。但是后面如果续约的话，他要期满继续这样的续约下来，可能就不行了。那接着菲国要再把他们移工送过来，也可能不行了。所以菲律宾意识到说，有157,000多名在我们台湾中华民国工作哦，这么多，157,000，但我们70几万、71万的移工，大概是23.3%，仅次于越南，大部分都集中在这个纺织业，还有我们一些产业，这个劳动密集的产业，在工厂里，对工厂的这个产业、船产业。所以像这样的一个状况呢，台湾可能取消免签，后面
这个非国移工的劳动权，再来投资到菲律宾的投资，还有这个汇兑的这个问题，所以都可能让菲律宾现在今天下午传出来跟我们中央社的这个记者讲，有可能下午的内阁会议改变了杜特地的态度，但是不是这个消息确实，我不知道状况外的外交部是不是有掌握了，还是说这假消息还没，我们还在谈，不晓得。也希望菲律宾真的能够解除对台湾的禁令，要不然我们蔡英文政府、民进党对菲律宾一内的软弱下去，但是倒是让菲律宾杜特地看破了手脚。我们当然希望这个是真的消息。因为呢，台湾跟菲律宾之间有什么道理？菲律宾要对待我们如此？不过我们现在也被吓到了啦，因为呢，在第一时间的时候呢，那么菲律宾的禁台令呢，这件事情外交部还告诉我们说，这一切都是假消息。结果呢，飞机就起飞去菲律宾了，然后呢，就到了半夜，哇，被菲律宾的机场然后挡在那个海关门口进不去，然后只好原机又回到台湾。我们希望这件事情不要再重演。好，不过呢，除了这个防疫之外呢，很重要的接下来大家都要考虑的是如何振兴经济了。现在呢，这个行政院也提出了他们会有纾困啦、振兴经济的一些方案。其实亚洲很多国家也开始有一些振兴方案了。因为其实这一次亚洲受创甚深呢，我们先讲我们自己的行政院了。它其实规划包含了交通部要振兴观光业，还有包含了一些夜市抵用券啊，经济部要给企业贷款，让他们有钱可以纾困度过这一段时间。农委会呢，则是跟农渔产业想办法帮忙它，因为光是以农产而言哦，茂谷柑啊、凤梨世家其实都遇到挑战了。其实那个对凤梨世家的影响好像是非常大，我现在看到网络上已经很多人在流传说，那个台东的凤梨世家因为现在没办法卖到大陆去了，所以他们现在一筐一筐，那我们都知道凤梨世家不能耐不耐久放、不耐久放。对，那这个部分还有其他180亿元都要陆续推出。同样的，澳门也遇到了大挑战，因为他的赌场也暂时关了，大概要预计要半个月。所以第一个，他也发消费券，大概1.1万台币左右，每一个人吗？每一个人，他们很有钱的，对，每一个人11000哦，好羡慕。是是是，不要太羡慕啊，那有别的原因的。那当然还有医疗券，就是要你要去看病什么东西，抵用的医疗券，补贴住宅的水电费，也就他预计，我们这样讲哦，请他知道我讲话比较难听，我跟你讲要补贴水电费的意思，他也在准备无薪假。因为你没有收入，不然什么时候要补贴到这么基本的东西？水电费，连住宅房屋税他都要补了。所以澳门等于是台湾的提前指标，他已经开始从税收上做减免的时候，表示他预测这一波不是短时间。现在讲什么振兴方案很熊 gay 啊，没有，真正的大浪还没来。所以澳门的动作是，我先准备好，你今年收入都会降，而且真正开始降的状况还没来。我先预计补贴，以他现在只有3个月水电费，那接下来可以再增加6个月、9个月。学恒，我必须要说，就算说他是预备未来可能还有3个月的苦日子，可是全世界的政府能够做到像他这么大方的，应该没有了吧？很难。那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就羡慕一下，因为日本也开始全面做准备了。安倍晋三他准备了153亿元的日元紧急应变方案，这大概合台币有50亿哦。是，但预计还会再增加。然后光是口罩厂商啊，每一个产线补贴你3000万日币，也就大概1000万日币左右。下面一个规模更大，5000亿日币的紧急贷款。哦，那1600-700亿新台币。对，也就是这个紧急贷款的意思，就是你遇到危机，我马上把所有的审核缩到最短最快。赶快来贷，我从宽给你，那底下还要提供资金周转，但这个规模到底怎么样不知道。南韩则是比较慢一点，他现在才要提这个提振经济措施，大概是下周的时候。然后基建呢是大概44亿美金，那民间投资还要刺激经济复苏。然后新加坡呢，新加坡特别，他特别先给5500万给小黄建车司机，因为新加坡的牌照贵。而且这一波看下来，新加坡今天还没公布，但目前大概58例，它已经变成亚洲前几名的案例的时候，那其他不用讲，大家更不敢坐小黄了。那公众运输也会受到影响的时候，它优先补贴这些小黄司机，希望他们能够度过这个难关。
其实各位不要讲，其实在台湾计程车司机的生意已经受到影响了。那我其实在街上看哦，就是自己开车的比例大幅度的增加，然后呢，但是坐捷运啦、坐公车啦，然后坐计程车的比例开始往下降。我觉得这个部分其实虽然金额不多，可是我觉得新加坡的这个考量是可以给政府做一个参考，因为计程车司机也终究是很辛苦。好，明玉，不过呢，现在在这整个疫情当中呢，我们还是希望能够知道说，有没有很好的机会能够救治病患？现在呢，大陆宣布说，他们现在实验证明，康复者的血浆里头其实是有抗体的。他们只要经过把这一个血浆呢去做减病毒，把那个病毒给减到呢没有任何的这个感染力的情况之下呢，重新注射到重危病人的身上呢，哎，发现效果很好，有11个例子。可是你知道吗？在2003年的时候，当时哦，台湾三种的医生就已经独步做到说，我把康复者的血浆给提炼出来，然后减毒之后呢，重新注射到2位护士的身上，也同样都康复了。所以这个康复者的血浆是不是真的能够成为救命很重要的一个来源呢？对。现在看起来就是全世界各国都在找特效药或者找疫苗啦，但是现在看起来除了那个瑞德西韦之外，好像目前还没有一个公司正式的研发出，而且那个瑞德西韦的药还要再经过临床的实验哦。那昨天目前有效的是一个案例嘛？对。那最近的那个中国生物公司哦，就是宣布了就是讲说他们已经从康复者的血浆当中找到一个高效价病毒中和抗体啊，而且可以有效的杀死武汉肺炎的病毒。好，那这个什么叫做高效价病毒中和抗体？简单来讲啊，就是从这些康复者的血液当中找到了一个抗体，而且要强调是康复者的血浆当中哦，而且他们做了临床实验，真的找到了11例，他们把这个血浆哦灌入到这个病重的病人当中，发现这个治疗效果非常的显著。怎么说？这些人的病毒就下降了，而且他们的抗体就上升了哈。那事实上，刚这个凤馨有提到过，这也不是武汉肺炎第一次是使用这种康复者的血浆，因为在2003年的时候SARS 的时候呢，当时不是大家有知道一个超级感染源曹女士跟她的先生哦，所以当时呢，这个他们两个病愈之后呢，也是捐出了他们的这个血浆去培养一个叫做恢复期的血浆哦，就让他们的这个血清病毒啊去注射500cc 的血浆。注射到当时2名啊发烧染病的护士的体内，好，这个曹女士跟她先生就恢复之后，就后来呢，没想到这个成功的使患者啊，就让他的病毒下降，好，但是这个凤馨大家也会讲说，哇，那既然如果说是有效的话，那为什么没有后来成为这个医学在医学备载说啊，这个是有效的可以成功治疗？那因为这个在医学界当中还是有一些值得疑虑的部分，所以我们就来请教江医师，到底医学界对于这种治疗方式的看法是什么？因为我们其实看到电影里头好像都这样演的哦，就谁能够战胜病毒的话，就把他的血液捐出来，然后赶快呢就成为治疗的一个很重要的利器，有效吗？然后问题在哪里？这个就在讲一个免疫力的问题了哈。我们人都有免疫力哈，所以我每次都跟人家讲哦，这次疫情虽然很大，但是总有一天会被挡住。为什么？因为当很多人感染又康复之后，这些人身上都会有抗体的。对，它就等于是就好像我们一样，有抗体的人就等于是挡住了嘛，好，就好像我们流感可以打疫苗一样，打疫苗的目的是什么？也是让你产生抗体嘛。那这些康复的人也会产生抗体，所以理论上拿这些康复人的血浆输入到一些重症的病人身上，这些抗体如果就有机会去抵抗它，就有机会就让你，因为现在生病的人他可能来不及制造，可是我把这些已经制造好的、已经武装好的部队全部丢给你，这个有点类似像免疫治疗一样。所以理论上来讲，这就是一个最容易的方法。但是你知道吗？就是纯化这个抗体，还有这个抗体的浓度够不够，都很难讲，所以我们并不知道说要输多少血，而且如果输太多的时候，万一纯化不完全，会不会引起其他的排斥反应？就好像嘛，器官不可以随便捐给别人吗？不行嘛，那你这种东西要怎样做到怎样？就是比如说这是面部的问题，对比例问题，还有怎样可以让这个血浆最纯净，不会引起其他的免疫反应？你输一个别的东西进去，输了大量的进去的时候，会引起一些很奇怪的免疫反应。会不会你输下去没有治疗好的病人，反而引起他身体一些排斥反应？不知道，所以这种才没有变成大规模的一个流行了哈。但是至少在目前可能会变成就是一些重症的患者，因为刚才明有讲到嘛，我们对抗一个新的那个病毒的时候，我们怎么做？以前我们可能是慢慢去研发药物，但是研发药物是绝对来不及的，所以我们现在怎么做？我们都是先拿一些老药来试，拿一些抗病毒药，每一个都试试看，每一个都试试看，试试看。至于要弄那个疫苗，需要一点点的时间嘛，也不一定可以。就好像 SARS 当年，我们疫苗也没有弄出来啊。对对，那就这次疫苗一定可以。到现在17年，其实没有 SARS 疫苗。对啊，那我们说，那这个东西一定会有疫苗弄出来，不一定嘛。
对，所以他讲说，其实我们医学上是有一个技术的啦，就是说。刚才说我们拿一个健康的人，康复的人的血输进去嘛，哈，其实医学上在做抗体的时候怎么做，我们就是把这个病毒培养出来，再把那个会产生抗体的细胞培养出来，让他们两个碰在一起，去产生抗体。也许这是将来的下一步，我相信很多生技公司都正在做这个技术了啦。所以现在呢，这个大陆现在这样子的一个实验，他们现在鼓励所有的康复的人，就赶快把他们的血都捐出来，是不是？他们可能已经找到了那个比例，跟把那个血浆里头纯化的一些做法。对对对，就是他怎样利用康复人的血浆，让他的那个抗体的纯度越高，然后病毒活性最弱，再加上排斥反应最低，这个可能需要大量的实验啊。可是呢，其实我们看到 SARS 的时候呢，成功的利用康复者的血浆，然后来治疗两位护士的张丰毅医师呢，他还是强调，从 SARS 到现在，其实17年来，所有对于冠状病毒的这个肺炎呢，其实只是支持疗法。那支持疗法做些什么事？其实支持疗法就是所谓的症状治疗。比如说你今天会喘，我就给你氧气、如果今天你因为肺炎产生的细菌感染的话，我就给你抗生素。你血压低，我就帮你打点滴，甚至使用升压剂，就是所谓的支持疗法。我们其实不只是对这，但现在有很多的病毒感染，比如说肠病毒，我们也没有特效药啊，我们也是所用支持疗法。连肠病毒都是、啊，对，都没有什么特效药啊。就是诺罗病毒，我们也没有什么特别的特效药啊，所以都是支持性疗法。只是这些病毒的毒性不像这些什么 SARS 啊，不像我们这个新冠肺炎那么强大而已啊。所以我们现在还是在找这些抗病毒的药物啦。但是支持疗法就是你有什么症状，我就处理什么症状。对，好，这就是支持疗法。希望这个血浆呢，然后来救命这件事情能够很快的能够普及化，因为终究对重症病患来讲是很重要的。因为重症病患就是支持疗法已经都几乎救不了了，对不对？不，应该是这样讲，是说这次的那个新冠肺炎，大部分的人都是轻症，所谓的重症就是它出现一些症状，危及到生命的。好像这次最严重的就是肺炎嘛，因为新冠肺炎会产生肺炎啊，肺炎之后可能就会呼吸衰竭掉，那可能就是重症了。其实所有不管是轻症不需要任何的治疗嘛，是中度的大概都使用所谓的那个支持疗法，重度因为现在没有药，只能把支持疗法加强而已。好，那张老师，到底这个疫情哦什么时候呢才能够结束？你今天要帮大家测一下啊，不，先来看一下哦，陈时中好了，陈时中的官运会不会，他的官运就决定了我们的疫情到底处理的如何？你要怎么帮陈时中测他的官运？那看面相，看生辰八字比较偏颇的想法。那以姓名学来看的话，时代。带一个日，带一个土，中为土，在老鼠年当中呢，老鼠见光，水土克，他会任劳任怨，勇于付出，但自己的健康也要小心谨慎。你是说他那个时代的那个时代一个日，老鼠见光，是因为这个日的关系，还有那个土 ，OK， 但中也是代表土的意思，水土克，他的付出我们都肯定，来是也是救煞的这个就义的英雄，那最主要是我们来测字，好不好？测字，来就这个。除了他的名字之外，你要我怎么测字、啊？我们请你这里又有报纸有没有哈？就是采公正嘛，没有作弊嘛哈。第几行第几个字，我们请傅国师把你这个字点出来，好不好？所以我来讲第几行第几个字。对，你每次都要做，叫我做这个坏人哈？不是，我来做也可以啊，就总是要人做坏人啊。好啦，顺利，第六行第八个字，我希望。又六就我来写这第六行，一二三四五，第六行第八个字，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好，一个先后的先，百善孝为先的先，先后的先，好，这个先呢很微妙，好不好？你针对他这个人的官运，未来的官运，对不对？哈，对，先是不是带一个我们所说一条牛？明白哈？那牛跟猪跟老鼠是三会。所以三会代表左右逢源，人脉好，他的努力备受肯定。继续的打拼的话，我们会给他拍拍手，当然辛苦他。OK。哦，所以鼠年他能够发挥牛的精神，因为牛跟鼠跟猪是三会，在八字学系测字里面。其次，这是不是带两撇，对不对？好，带两撇。那么他的工作量会越来越大，但老鼠要小不要大，所以他功成名就之后呢，要尽量低调一点，尽量就是身体要顾好。那以他的姓名学跟这个字来看的话呢，他真正会升官啦、备受肯定，应该是年底或牛年会更好，使他整个来说被肯定。所以明年会更好。他会更好。那今年只是说他的付出大家都被肯定，然后他继续再接再厉也是。如果他明年会更好，那他表示他今年一定会处理的不错咯。不是，我刚说过，先开始处理的很好，后续的话就是
点到为止，按部就班就好了。他如果明年会更好的话，表示疫情还要不是还要很久吗？疫情我没有抢，疫情早晚都会过，只是他的过程当中，他的投入大家都备受肯定。那他把这个功劳归功于大家，谦虚也像他现在态度一样。那么他后续会也会官运各方面会更受肯定。好，陈时中的官运呢，我们当然希望说他的任劳任怨呢得到大家肯定之后，也能够真的很好。不过湖北省，对不起啊，湖北省这一次呢所造成的整个的全球的疫情现在已经陆陆续续的被拔关了。那么到底习近平他的想法是什么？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湖北这一次呢，针对这新冠肺炎疫情，其实处理的不好，我想这个是公认的事实。所以现在湖北呢，一个一个高官通通都被拔了。对，现在湖北省有被这个媒体称为湖北省 F 市啊，已经拔掉了两个。哪 F 市呢？第一个就是湖北省省委书记蒋超良，他原来是中国大陆的国务院副总理兼政治局常委王岐山的爱将。然后还有一个是武汉市委书记马国强也被免职了，而取而代之的呢？据说都被视为是习近平的嫡系爱将。先讲这个应勇，应勇他是这个上海市的这个现任的市长，他调任这个湖北省省委书记来接掌这个蒋超良的缺。那另外一个呢是王忠林，他是山东济南市的这个市委书记，他来接马国强的武汉市委书记的缺。这边写说为了抗疫掏空家里，你一定很好奇，对不对？因为就是说在一月中下旬开始武汉的这样的一个肺炎，新冠肺炎开始爆发之际，他其实他蛮对老百姓还蛮好。他当初到了这个山东济南的时候是做都市计划，还有包括城市的改建，他为了去拆迁，他不会去强硬的手段，会跟老百姓去充分的沟通，还算公开透明，所以民众还蛮爱戴他的。后来在武汉这个传出来新冠肺炎的这个疫情刚开始时期，他就下令在这个山东济南做好这个抗疫的准备，然后个人还捐菜，那时候武汉捐钱买菜，然后买口罩。那时候武汉封城了吗？还没。然后还没有封城，他就开始做。然后1月23号开始宣布封城之后，他就做好任何的这个准备抗疫的准备。虽然没有造封城，但是很多的东西他物质先准备好，自己就把他的钱都捐出来，把自己的家里头买菜的什么菜啊，买菜买这个抗这个民生物品，还有这个口罩，所以才会被这个济南市民对他调到这个武汉市委去接书记哦，觉得有点不舍。不像这个应勇去的时候，人家还上海市民说祸既退出，概不送还哦，就是赶快去送这个慢走，不要回来了。所以官身差很多，有差啦。但是这几个都是政法系统的，比如说这个陈义兴，他早就过去了，他现在变成这个在湖北当这个当地变成中央防疫指挥组指导组的副组长，他也是政法系统，他就是现在中国的大陆他的一个政法委的这个秘书长，他是习近平的心腹。17年前，习近平在浙江的时候，他就跟着他，跟这个应勇一样，应勇2013年跟着习近平在浙江，他是中国政法大学毕业的，曾经当过上海市高等人民法院的这个院长，然后后来2007年习近平转进上海接这个市委书记的时候，这个应勇就跟着他去上海，而这个王忠林他也是华东政法大学毕业的，所以都有政法系统。他当过枣庄市的人民检察院副检察长，所以你看，习近平似乎比较信任陈义兴、应勇、王忠林这三个政法系统出身的人，比较得中央信任。而另外一个王鹤胜，专职而言的话，对这个专职，他是属于湖北省委的这个，他兼常委跟湖北省的卫健委跟党组书记主任，他本来是中国大陆的这个中央的卫健委的这个一个成员，后来他去接是本来被免职的湖北省的这个张静跟刘英姿这两个湖北省的卫健委的这个书记，还有这个主任，那这四个人呢，来到了这个湖北省，现在还有两个人，就 F 四剩下两个，王晓东湖北省省长跟周先旺武汉市长，这两位就是一开始在疫情爆发之初，他们其实有点苦水想要吐了，说其实中央没有授权，他们没有办法去在湖北省或武汉当地宣布说哪些是新冠肺炎的确诊，是必须等到北京中央当局的授权。那现在疫情开始大规模爆发了，中央已经把很多的权限都授权给地方，所以湖北省跟武汉市当地就可以宣布哪些是确诊，甚至把那个确诊标准放宽，所以对他们两个来讲有点冤枉。但是呢，毕竟现在连陈义兴到了武汉都宣布了红头令一号文件，宣布了1小时通报制，每个小时你要更新给我通报讯息，我要让北京跟地方全部就通报都知道，公开透明。第二个，他必须让这个所有的干部呢下层包干，然后准备到这个前线指挥制，就前线第一线有拥有了完全的指挥权，他就是分层授权负责。第三个，他要激励问责制，你做不好我立刻拔掉。所以
陈奕兴的作风跟习近平有点像，他就是以行事果决、雷厉风行，然后这个积极著称。所以现在换了习近平的人马，会不会把疫情给稳住？当然有人会认为说，他们去了，这些人被换掉，当然他们就衰嘛。然后他们去了，疫情控制住了，他们就不就收割了。但是官场不就是如此？所以只能说他们仕途不顺啊。好，不过我想很多人不能理解，而且在中国大陆呢，其实他们的这种什么省委书记是比省长大的。没错，市委书记其实是比市长大的，所以当省委书记、市委书记呢都被免职了，其实省长跟市长大概差不多了，撤换也是指日可待。好，不过朱大，这个在武汉啊，还有在湖北呢，在前两天呢，他们把那个确诊的方式给改变了，改变了之后呢，最明显的例子其实就是哇，确诊病例一天之内暴升。然后对暴升了13000多起，然后全中国大陆就暴升了15000起。可是你看到这边了，这个橘色是疑似病例，所以一下子疑似病例就减少了非常的多。所以这个确诊的方式改变，到底背后藏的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想法？我们直接解释一下，它确诊定义的改变是怎么改变。以前一定要做那个 RNA 试剂，就是培养出你的喉咙啊有这个病毒之后 ，OK 确诊。现在的状况是忽然之间党下了一个命令，以后一律你有相关的病症，病征就是发烧、咳嗽、上呼吸道感染，然后肺部照 CT 的时候有那个磨砂状，就是看起来都白白的。好，就是电脑断层。就是电脑断层，那一律确诊。一律确诊，那这样子是把那个确诊的这个条件放宽了，还是变紧了呢？它是放宽，放到最宽，所有可能，因为中间还给临床诊断来判断，那也就是医生自己判断说是不是是就确诊，所以一瞬间光在那一天，在湖北一地增加了14000多例，全国的增加当然更别提了。可是，在流行病学来讲，很奇怪。就是我们这样讲好了，这个凤英姐应该就明白，就是公司的作账准则呢，照说都是一样的，怎么会忽然之间要换大头的时候，作账准则换了，折旧的比例换了，然后员工的奖金或者是年资计算通通都换了。那原因我们就先讲，那显然应勇等人呢，因为是习家军，不可侮辱你的习家军，所以习家军要上任了。以后连病例都要给我减少，我全部挂在前面那个人的锅，他给我背。后来我应勇上了，也不会一天就增加14000人。希望，尤其是这中间增加了钟南山的预告，钟南山有出来讲，他说目前看起来已经到了拐点。钟南山说要到拐点，就让你到拐点。一瞬间增加15000人之后，后面除非真的发生什么世界末日。否则哪有可能一瞬间一天可以增加这么多人？所以拐点到了，钟南山说的果然是对的。好，不过究竟在医学上面来看，把这个确诊的方式做一个改变，到底就医生医护来说，到底是好还是不好？江医师。应该这样说，我们这些确诊的方式常常都是经由 WHO 公布出来，然后大家遵循嘛，可是因为这次的疫情来得很快嘛，所以各国都有自己的确诊方式。那在台湾确诊方式，我们确诊方式一定要培养出来这个病毒，但是因为培养病毒不容易，本来理论上是要培养说你今天发烧你生病，我说你身上培养出来这个病毒是确诊的方式嘛，但是培养病毒的方法并不容易，所以才会所谓的检测 RNA。我只要测到，因为这支病毒是 RNA 病毒，我只要测到你体内有 RNA 的这支 病毒的 RNA， 我就说明你被感染到了。那这样子的检测会不会要花很多时间？对，就是因为现在这个检测基本上在我们那个台湾的话，现在只有自己家大概9家医学中心有办法帮你检测而已。然后检测一次大概要花6个钟头的时间，所以没办法很快的帮你排除。所以我们一天的检测量有多少能量啊？对，所以9家都在做啊，但现在放大了，本来只有1000多个，一天只能检测1000多人呢，但现在慢慢在放大，因为大家知道这个疫情很紧急。有时候需要快速的知道，你不能说一个疑似病例你就把它丢隔离病房，就你告诉我5天之后才会有答案，那这个不对，关在5天，那他就占了隔离病房占了5天了，我们那有那么多病房，所以检测的方法慢慢在增加，慢慢也在做快筛的试剂啊，就跟流感一样，以前一开始可能要做那个 PCR test， 那现在也做快筛了，但是我只是说哦，为什么他们会用 CT 来诊断这件事情呢？那是因为。这次的新冠肺炎它主要攻击的地方还是肺部，所以它会产生肺部的一些发炎纤维化，在电脑断层里面看起来就会像薄玻璃状。但是我要讲哦，会有这种变化的非常非常的病都会，一般的
细菌感染会不会？会。会。一般其他病毒感染会不会？会。老年化的时候也常常会有这样的状况。对，所以我才说这个就很尴尬嘛哈。你今天把一个病人只要有一点症状，合并电脑断层看到，你就说确诊的话，这个就是宁可杀错一百，不要放过一个的意思啊。那如果我都放宽了去认定，是不是在医护治疗上面、隔离上面比较有效？但是我现在不晓得他们要怎么隔离啦。你今天突然这么多病例，你要怎么隔离啊？这里面假设我今天你突然确诊了15000名，里面有7000名是确诊的，里面有8000名是其实是被你冤枉的，这些人可能是关在一起，那剩下8000怎么办？对啊，你是不是增加真的会增加很多确诊病？因为本来人家没有的，被你一搞，全部都确诊了。好，不过呢，现在传出来说呢，这一次的病毒已经出现了第四代的人传人，就第一代在武汉嘛，然后第二代是从武汉，然后到其他地方，然后呢，从其他地方再持续的传染给别人的时候，然后现在的第四代是被第三代的感染者所传染。如果有了第四代，会不会出现病毒的变异，或者是各地的这个防疫更困难了？哦，基本上哈，那个先跟大家讲一下，我刚才一直讲 DNA 跟 RNA 哈，这是人体的一些遗传物质啦哈。那基本上 DNA 比较稳定， RNA 比较不稳定，所以基本上如果你被归类在 RNA 的病毒的话，其实你的变异力本来就比较快，它就一直变动，这就变动会比较快一点点，因为 RNA 本身不稳定，所以它变动比较快。我们先讲这个，大家都知道这次源头大家还是认定是蝙蝠嘛，但在中间宿主，但中间宿主现在是什么我们不知道，再从中间宿主传到人。好，一开始就说告诉你说蝙蝠只能传到中间宿主，后来不知道变成什么一些变异，变成中间宿主可以传到人。那现在很奇怪，刚开始觉得说，因为一开始诊断的案例都是有去过那个市场的人嘛，就后来发现很多人没有，也中了，就发现说，其实他有限度的人传人。到现在 WHO 也不讲这句话了，因为发现他扩散的速度太快了，所以我们这根本就不是有限度，是大规模在人传人，他在人身上会一直在变，一直在变，一直在变。但是我们要有证据讲这句话的时候，你只能看什么？有第一代的人被你病毒培养出来，你去测他的 RNA 序列，是不是真的跟我们现在传出来是有点不一样的？一定要这样才可以说他真正的已经变异了。那现在只是我们在猜，因为他传染力好像在变强，所以我们才说这个病毒可能是变异的。所以到目前为止，我们只能够说谁传给谁，谁传给谁，这个分一二三四代，但是不是真的已经变异了？不知道，还是要把 RNA 拿出来对照一下。你们变动两个，好，那这样子才叫好。那朱大，我们来请教一下，因为呢，昨天呢才。还说要拼命的打掉这一些疑似病例啊，然后让它可以变成确诊病例。是，可是今天就传出来说呢，在武汉有巨响，你知道，只要有任何的异状，就一定有阴谋论了。我们先这样讲，昨天整个白天武汉的天空的空域运输状况是怎么样？是从全国的7个机场有11架，包含了运20。运9一流升76的重型运输机从各地飞过来到天河机场降落，它运过来。天河机场是在天河机场就是武汉的最大机场。那它运过来的设备超过几百吨。那接着你在微博上就看到，突然之间大家有人在那边留言说：“我听到一个超大的爆炸声。”然后这个声音到底哪里来？这个人接下来就有几百个人留言说：“对，我也听到。”听到之后，还有人接着往天空拍画面。他说：“这个巨响传完之后，空中充满了各种重型直升机在飞来飞去。”好，官方有说吧？官方说：“这些飞机啊，都是全国各地来支援武汉的。刚刚讲的运二十啊，是中国人民解放军空军首次参加的非战争军事行动，也就它是军事行动哦，但是它运来的几千人，不是战争的军事行动。好，那刚才讲，所以是运补物资吗？他这样讲，我们先继续往下讲。运八也有解释，运八说是武汉当地的空降兵呢，透过运八直升机哦，对于宜昌、对于周边的城市运补医疗物资。画面也都出来了，所以官方的说法说，大家莫急、莫担心、莫害怕，是音爆啦，是这个。因为我们解释一下音爆，声音的爆，对，就是音爆的意思是，你是高速的飞行器哦，突破音障，进入音速之后，因为撞上音障会有很大的爆炸声，是足以把你玻璃震破那种爆炸声。所以大家说，好好好，官方出了解释了。但容我补充一件事情，包含了我们刚刚讲过的所有飞行器，运八、运二十一、留升76，没有一架有超音速飞行能力啊！运输机的速度没那么快，没有音速飞行能力要到每小时1000多公里哎，运二十大概最高速度就是700到900之间。那所以我们这样讲，我们只能说就这么巧，就在昨天
武汉发生的不能解释的爆炸声，而且找不到原因在哪里。好，不过明玉呢，我们现在要来看的是大家担心一些不定时炸弹啊、哦。等一下我们会好好谈一谈日本啊，蛮让人担心的。可是呢，印尼现在呢，他们说他们是零确诊，一个案例都没有。然后呢，他们就问卫生服务部的人说：“哎，真的是零确诊吗？”他们说：“因为我们没有检查任何人啊，所以零确诊啊，所以要怎么去看这一些肺炎的传染者的不定时炸弹到底应该怎么去对待它呢？因为大家觉得很好奇啊，印尼第一个它2.6亿的人口啊，那第二个它周边的国家像新加坡已经50例了，而且是全球第三多的哈。那马来西亚也有18例，还有柬埔寨、越南、菲律宾、澳洲，通通都有这样的案例。那你印尼被围在中间，你周边的国家都感染了，你怎么可能还零确诊？那再令人觉得不可思议是说，印尼现在跟中国大陆他们的乘客往来啊，还是非常的密集，所以专家就估计说，你的乘客还有你的航班这样子的估算，他认为说印尼现在至少有1到10例应该要有这样子的确诊案例，因为他们人口数真的很多，2亿6千万，而且跟中国大陆很频繁嘛。那但是他的卫生部长就很不服气啊，他说这就是事实啊，你们不要再侮辱了这个印尼啊。就后来呢，而且最近这个印尼也是才撤侨，撤了243的侨民回来哈。那大家好奇说，那你都还是都没有检验吗？对，他们就是没有检验。为什么？因为他们的卫生部就说，因为他们看起来很健康，就以这样的理由哈，所以就没有帮他们检验。而且呢，还说哈，因为检测费太昂贵，我想这才是真正的理由啦。不过哈，印尼有说把这些撤回来的侨民先放到了一个纳土纳群岛上面，先把他们先隔离啦哈。所以他们还是有隔离措施。对，先放在一个岛，因为你知道印尼就是岛国，很多岛嘛，所以先放在一个岛上观察。那除了印尼之外，这是一个不定时炸弹，还有一个国家也令人啧啧称奇哦，他北韩也是宣布零确诊哦。为什么？因为金正恩就出来，他很沾沾自己讲说，因为这个武汉肺炎刚爆发的时候，我们早就知道了，所以我们跟中国的边界早就关闭了，而且呢，全世界各国隔离是14天哦，北韩特别的严格，延长到30天，而且如果你敢给我啪啪照，我就全部用你军法处置，被枪决了，这还不是开玩笑？对。这个最新的爆发出来说，就有一个人不信邪嘛，就有一个大陆回国的贸易官员，他在居家隔离的时间，他给我啪啪走，他跑到大众澡堂去泡澡，就果然被抓到了，抓回来马上就枪决我，那这个当然就是市井嘛。那还有最新的一个是他们的高阶官员，还隐匿哦，隐匿曾经去大陆的旅游史，被抓到没有被枪决，但是也被流放，所以看起来北韩确实是抓得蛮严的。好，所以我们看到有很多应该被隔离的人啪啪走，有的时候可能会很羡慕北韩，但是不能够这么样子的，这种没有人性、没有人道了。好，不过我们来看一下新冠疫情到底什么时候能够结束？詹老师，你要问扑克牌了。是因为这个东西是无可考、无可问，也知道也非常无奈。在这个情况下，大家都很慌乱哈，所以我们藉由拜托这个扑克牌神给我们点指示。有3、4、5、6月，我们好，很快的，你抽一下。那是要红色还是黑色比较好呢？黑色是每况愈下，红色好像有点转机。但准不准？准的话，感谢扑克牌神；不准的话，就是你们节目制作有瑕疵。而且这个结束这两个字是不对的，好不好？来抽。第一个就是我们说的哈，来那个三月份好不好？三月份好不好？来一个哈 ，OK， 三月份哈。三月就还不错了。再来，我要抽一个第四。四月份，OK， 好，四月份，黑的不好嘛，黑的不好，对，所以三月还是疫情很严重，五月份又起来了 ，OK， 好，来哈，那我们再看一下，好，六月份，哦吼，这个答案告诉我们哈，这答案告诉我们，三黑一红，哎，这告诉我很简单，好不好？这个疫情就诚如宅神说的，好不好？宅神说，黑桃都代表每况愈下，紧张紧绷，彼此的压力非常大，而且还穿西装。那么这告诉我们，这个状况要想从3月到5月转好，几乎是，不是那么好。问题问错，要说何时开始，何时结束？那我问你一下，那四月为什么会有一个？就是好像说，你这看到什么曙光了，好像什么地方都已经发现，以为有曙光了，后来爆一个，你说的可能是不定时的什么炸弹什么，我不清楚。四月清明节哦，又出来一个讯息了，好不好？这个就是一个。一切的压力，人民的压力，彼此各国的压力，就代表黑桃。来，到了6月份的时候，黑梅花又是9，大家都知道黑一路黑嘛。
那大家所期待的可能六月份会转好。那如果这个转好的话，是全民全世界之福；一旦没有转好的话，也是扑克牌神在提示我们更加要做这个防疫的工作。好，不过呢，现在大家很担心的另外一个国家是日本，因为呢，昨天一口气出现了五起的确诊案例，而这里面有医生、有计程车司机，然后最重要的是他们的源头到现在还没有找到，所以日本已经列为一级要注意疫情的国家，当然不是要大家恐慌，可是日本的情况是不是让人很担心呢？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日本的疫情似乎有扩大的一个趋势，昨天一口气宣布了五起的确诊病例，而这五起的确诊病例当中呢，那么都有一些到目前为止没办法查到它的病源来源的一个情况，所以呢，有社区感染之余，同时现在已经把日本列为第一级要注意，第一级并不是最高级，第一级是最低级的要注意哦。可是呢，这也使得日本的疫情深受世人瞩目。我们先讲，现在日本的 Twitter 上啊，热搜话题是安倍晋三内阁总辞，因为连日本网友都觉得你这次做太夸张，反应慢，然后整个状况失控，到现在甚至还在讨论很多的细节，你跟其他国家比起来不能比。我们先讲今天的状况，今天公布了很多资料，有非常大的危险。第一个，和歌山县，这个是纪田会有田医院的外科医师，而且他2月3号跟5号还在看诊，他1月31号就发烧了耶，是自己吃了这个退烧药，对，然后3号到5号还在看诊，是好，那你想说是不是有很多人接触到很多病患，到2月10号才住院，13号确诊，好，那你想说是不是有病患被传染等等？和歌山县同样也是有一名70多岁男性农民，他原来是感冒、呕吐、发烧，然后进这个同一个医院，然后到2月13号转院之后14号确诊。那大家就想说啊，那是不是被这个医生传染？结果不是，中间所有的调查没有任何近距离接触的机会，既不是被他看诊，也没有在靠近的病房，所以这两个病例出现的是可能的社区感染，你的病源、你的病原体来自哪里不知道。千叶县同样也有一个问题，日本我们常常讲说很多人社畜，就是你明明生病了照样上班，所以在这个人2月2号发烧6日就诊的这中间的状况，他照样通勤，照样到公司上班，直到2月13号才确诊。请问中间接触了多少人？更严重的是东京都的这个70多岁男性，他是一个计程车司机，然后他同样的发烧就诊住院，中间有问过他说你过去是不是载到外国人，计程车司机说我过去14天没有载过任何外国乘客，结果被他传染人，第一个他的岳母已经过世，是日本第一例的新冠肺炎或是你说武汉肺炎的过世者。第二个，今天又公布了两个新的被他感染的人。第一个，1月13号的时候，计程车公司办了一个新年会，那新年会的会上有一个计程车司机被感染，另外一个是那个U型船的船员。你知道在羽田川上很多那种很大的U型船可以吃饭，那那个船员被传染了。最后我补充一个目前的独家，国内媒体还没有 pick up。昨天晚上7:42的时候，日本的共同社发布了一个消息，日本自卫队，他说这是日本官方私下透露的消息，自卫队已经决定要召集应急预备自卫官跟应急自卫官，要准备面对这次的疫情。那我们讲，他们就是要动用军队了。我讲白了，台湾人当过兵一听就懂，如果你现在忽然收到后备召集令，请问是什么意思？好，这边就请教一下江医师哦，这为什么大家会觉得很紧张？一个就是和歌山县的这个医院，因为2月3号到2月5号医生还在看诊，可以这样子吗？其实哦，这一次的那个疫情为什么严重，就是因为这个新冠病毒啊，它在没有症状的时候就可以感染给别人的哈。SARS 没有那么严重，是因为它是发烧之后才传染给别人，所以你会有警觉性。你想想看啊，这个医生要一天要多跟多少人讲话？
看多少诊，所以这些人万一带着他的病毒，又他出去外面又跟多少讲话，现在要想要隔离这些人都隔离不到了，因为他们没有警觉性，说这些人可能是危险人嘛。你现在抓这些人要隔离多少人？现在还没大规模爆发，是因为你现在看现在发生的，现在是他1月31日的嘛，这个病毒的平均的潜伏期大家都在讲嘛，可能是5天，可能是7天，可能是10天，可能是14天。现在虽然有人报到22天，但是我们一般还是认定在14天之内会发病。你就接下来看接下来一两个礼拜吧。如果这些被接触的人，如果有人被感染了，他可能就开始要大爆了。可是这个医生也可能会接触其他医生，其他护理人员。对对，所以我才说这个更可怕的是，这个医生他还有同事啊，对，他不是传染给病患，还传染给同事、啊。我都在想说，这家医院的医生是不是要全部被他隔离起来啊？因为他们可能现在都在潜伏期耶，很可怕、啊。嗯，对啊，所以太可怕了。除了这个案例之外，其实这个计程车司机的这个案例也很。计程车到底要载多少人啊？这些人又要去跟多少人？而且重点是，计程车是密闭的小空间呢。他只要一个咳嗽，这个口水可能就吐到后面人的身上了，这是很可怕的，非常可怕的啦。好，明玉怎么去看日本现在让人担心的这样子的一个现况？所以为什么要把它列为一级注意？因为这很明显的是社区感染，然后这个社区感染的源头还找不到，这才是让人惶恐的。对，像我现在日本的朋友啊，他们除了这个疫情的混乱之外，他们也担心买不到口罩，因为日本政府不像台湾这样，他就是说有限缩买口罩。还有就是说，现在大家担心的说，未来有几场的马拉松，哈，就是包括了就是刚刚。这个朱大有提到什么东京马、基路马啦，还有宫城马那个什么马拉松，那现在有很多的这个中国的马拉松的比赛，对马拉松比赛这一连串最近都是马拉松的比赛，而且怎么那么刚好都在日本，有一连串，我身边至少有10个朋友要去日本，本来要去跑日本爬马拉松的，现在就一一的都取消了，因为现在日本对于这个中国的陆客，他们只有进湖北跟浙江，其他都没有进，所以大家会担心说，现在未来如果日本的那个马拉松还没有。就是没有收手的话，会担心这个规模的感染会更扩大啦。嗯，好，所以现在日本的疫情能不能够控制得住呢？恐怕全世界都会非常的关注。接下来呢，我们要来看的是蔡英文他的官运，从他的官运能不能够看出来说，对于台湾这一波疫情的影响呢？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是一个国家呢最重要的人，所以呢，从蔡英文总统的命盘能不能够看得出来，这一波疫情对台湾的影响到底会是一个什么样子的发展？庄老师，基本上我谈这个题目很尴尬 ，OK 哈。去年我说过帮他抽到一个红星的皇后，有没有印象？对，我说过他的竞选总部无人能比，没有说错吧？这你都在场的。是，那基本上他去年走这个天魁跟禄存猪年大选的时候。他的流年运势也没有输给别人，是继往开来，我们不是做马后炮。对，再讲到今年是老鼠年，知道吧？我们说月圆月缺，花开花谢，潮起潮落。今年的他当然任劳任怨，在整个过程表现是很好的。但是杨任新在他的今年的迁移宫，出外远行、外交各方面来说，远行不利，外交政策可能失利，或是他很多事情出外都要。战战兢兢、小心翼翼，叫做出外不利的一个运势。杨任星就是擎羊跟，就是灾星哎。对，灾星，他走在他整个流年的迁移宫，哦，外地，对外的关系可能对外关系也有，远行也有，搭车也有，外交政策也有，就是还是少出门啦 ，OK 第二个，这就是我们说的他流年的官禄宫，官禄宫带一个陀螺，带一个右臂，职场上当然左呼右应，当上总统了。但这个陀螺代表工作上、职场上任劳任怨、劳而有功，但是呢，这个职业病啊、身体的不好啦，包括施政上啦，我觉得是很多很多的阻碍的。陀螺不是一直转一直转，比较不容易有成就的。陀螺代表慢性疾病的复发，旧观念的一个阻碍，包括很多事情在那边空转，形成他职场上判断上可能要再开阔。那他因为右臂在的话，多听别人好的意见，我觉得对蔡英文的这个老鼠年的运势是加分的。好，那重点是他影响得了台湾的运势吗？他个人的运势不好，官运不好，台湾的运势当然更就比较会。那他的官运算是不好吗？那去年那么好，今年当然会比较不稳定了，合理啊。合理啊，没有天天过年的。好，所以从他的那个官运宫来看的话，很容易做很多事倍，但是功半。Hello， 大家好，我是陈凤馨，请大家快来订阅国民大会 YouTube 频道，并且要开启小铃铛，更多的幕后真相都在国民大会哦。